明星幼崽那么懂事，是想骗我生孩子吧？在综艺里，贝尔钱不够，却一心想给自己买一些。我想买这个。我刚刚给你了一块，所以我没了。不是那块是我的，然后你从我那拿。那行，那我再送给你个一块。破十块。而姐姐却为了给奶奶买鞋垫，把鞋给退了。贝尔一直耍脾气，多多和姐姐最后还是打算满足贝尔，不给他买鞋带了，我把整个十块都给你。贝尔，没想到贝尔在拿到鞋子后还说不喜欢多多了。多多，我不喜欢你了，因为你把我的鞋子抢走了。小组把蛋糕随意乱丢，而拉凯则是在一边安静的打扫。拉凯是什么神仙孩子？除了打扫残局，看到伙伴有难处，拉凯也会毫不犹豫马上过去帮忙。可小九却丝毫不领情。小雨，我来帮你。不行，我叫你，我叫你，我叫你，叫你，叫也叫拉凯。这可能就是世界的参差。他刚帮诺伊拿的两份食材被不知情的刘烨全部拿走了，他并没有哭闹，而是默默地从头开始。那个材料呢？你找的材料，做的材料，你觉得呢？可以再要一点，因为我们俩就是都要用面。爷爷给你俩袋，谢谢爷爷。我的材料麻烦，先把这简单给搞掉。简单处理掉再处理难的呗。这份儿怕不是连老爸胡军都比不过。